趣味有声动物布书。布书内容总共分有4大类：认识数字、相反词的认知、动物们的声音，还有形状跟颜色。哇，森林里好多小动物哦！来找一找它们在哪里，数一数有几只吧。狐狸有2只哦，另一只在哪里呢？啊哈，找到了！1、2， 2只狐狸，还有3只兔子哦。1、2、3，都找到了。来认识不同的动物，学习大小、高低相反词吧。小猴子跳上跳下的，好活泼哦。少数的小鸟们在飞翔，比较多的小鸟在哪里呢？还有庞大的大象跟娇小的鹦鹉呢。来到农场咯，来听一听动物怎么叫的吧。乳牛哞哞哞，小羊咩咩咩，小鸭呱呱叫咯。还有小猪、小鸡等等不一样的动物叫声哦，有各式各样的形状跟颜色呢。来找找谁躲在里面吧。是谁躲在绿色的长方形里呢？是一只嘴巴长长的鳄鱼。是谁躲在红色的正方形里呢？是红彤彤的螃蟹。翻一翻，揉一揉，捏一捏，布书里头有多种不同的材质和声音，不一样的触觉让小孩用手探索世界，多样化的声音更可以吸引小孩的注意力哦，让宝宝获得充分的感官刺激，激发想象力和创造力。